小欧，小欧，妈妈，我爱你。这是小欧写给你的信。刚刚开始，差点被妈妈发现了，好惊险啊！妈妈，跟你在一起，我真的很开心。我还认识了三个好朋友呢，我还学会了写妈妈的名字，我能一个人睡觉了，不会做噩梦了。谢谢妈妈带我跑了这么远，让我忘记了很多不开心的东西，我现在一个人没事了。我会好好长大的，跟妈妈变得一样坚强，一样温柔。妈妈，谢谢你做小欧的妈妈。妈妈，我爱你。妈妈保重，小欧。果汁。你怎么没有看住小欧啊？怎么会这样？大姐，他能去哪儿？黄鱼路，这个是什么黄鱼路？蒲黄鱼路，蒲公英的蒲。没准儿待会儿在草地上，我们还能找到一些蒲公英。蒲黄鱼路，他在记录表，赶紧去了福利院。他怎么可能自己去福利院？他那么害怕去福利院？我田老师来找过小欧，会不会是田老师带走了小欧？你打电话给田放，我去福利院。